恋情的是迷你世界中的妮妮，她的性格非常开朗，她向我们招手，但是在妮妮的后脑勺上有两根奇怪的羽毛，你们难道不好奇她的羽毛究竟来自于哪里吗？众所周知，妮妮常在新手村中，如果你也见过妮妮，请点一个赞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官方大大只在简介中写到她是勤劳的原始人妹妹，干活非常积极，并没有写她的羽毛究竟来自于哪里，并且我们发现她的父亲是酋长，但是在酋长的后脑勺上没有羽毛，而且酋长夫人她的头顶也没有羽毛，并且在迷你世界中只有一种鸟，这种鸟叫雀鹰，她身上的羽毛是彩色的，不是妮妮的那种黑色的羽毛。你手机表情包中的第一个就是此时雀鹰的心情，小伙伴们把它发出来，我们看一下。那么妮妮的羽毛究竟来自于哪里？今天我和学姐发现了觉醒版妮妮，小伙伴们你们看这只小猫头鹰，它身上的羽毛有没有发现和妮妮头顶上的羽毛是完全一致的？所以说其实迷你世界中的妮妮它身后的这两根羽毛来自于猫头鹰，而猫头鹰它来自于哪里？这个我们下期再说。